恭喜孙颖莎，恭喜王曼昱。马琳啊，在德班世乒赛结束后，也是做出了一个重大的决定。陈梦遗憾没机会了。大家好，今天我们一起来聊一个对于广大的国乒球迷，对于孙颖莎和王曼昱也是传来了一个令人激动人心的消息。那么可以说呢，在本届德班世乒赛结束之后，对于我们国乒球队来说，我们是可以顺利圆满地完成了一个大丰收，完成了这样一个比赛任务，拿下了5个冠军。那么这样一个成绩是非常让我们感觉到骄傲的。但是在国乒队内呢，我们却能够发现，算是几家欢喜几家愁。有的队员可能够拿到了多个冠军，是非常的兴奋；有的队员呢，则是一无所获，非常的失落。那么可能最让大家感觉到失落的，无疑就是王曼昱。在上一站世乒赛的时候，休斯敦。当时呢，他拿到了2个冠军，但是在本届世乒赛，他却一无所获。那么，这对于王曼昱来说，确实是他职业生涯非常刻骨铭心的一次失利。在本届世乒赛上，他背的包袱太重了，所以说导致王曼昱确实在女单和女双2个单项上都没有任何的成绩上的斩获，这确实让大家感觉到非常的遗憾。那么对于王曼昱来说，似乎呢很多球迷认为这似乎啊要迎来对于王曼昱职业生涯的一个拐点了。那么王曼昱她的状态一直不能够复苏，而且自从马琳当上了国乒女队主教练之后，王曼昱的这种状态就一直处于这种跌宕起伏，甚至说是这种节节败退的这种形势之中，状态差，成绩差，而且心理包袱越来越重，她有点像此前的陈梦那种感觉了，对吧？背着如此大的包袱去打比赛，怎么可能取得一个好的成绩呢？所以说这也导致王曼昱如今在国际比赛中想要打出好成绩真的很难，似乎她的发展已经到了一个卡的一个口，一个瓶颈上了。或许大家认为啊，王曼昱在新的周期竞争巴黎奥运会单打门票的形势已经非常严峻，非常不乐观了。在孙颖莎已经基本可以锁定一张奥运会单打门票的同时，陈梦在本届比赛表现也非常的稳定，所以说陈梦目前非常有望再度联手孙颖莎去参加巴黎奥运会，对吧？如果是这样的话，王曼昱她的命运可就惨了，又参加不了奥运会，又失去了争夺奥运会单打冠军的可能性。那么这对于王曼昱而言，她的职业生涯也或许将会迎来一个重大的一个坎儿。所以说，眼下来看，很多关心孙颖莎、王曼昱、陈梦的球迷也都在关注着这几个人之间内部的这种激烈的竞争。而马琳作为国乒女队的主教练，她接下来又将会做出什么样的决定，也直接决定着这几位女队队员们的命运。而且呢，我们都知道，其实王曼昱的状态不好，对于孙颖莎来说，也是她非常不愿意看到的。因为就本届世乒赛，我们很明显的一个例子，王曼昱由于她在女单的8强输球止步之后，紧接着由于她的状态原因，影响到了孙颖莎，两个人联手出战的双打比赛，也紧接着0-3惨败出局了。所以说，这是一对固定的搭档。那么当王曼昱出现了巨大的状态波动，他无法在比赛中打出好的状态和成绩能力的话，那么孙颖莎在国际比赛中，她的这种双打比赛，对吧？无论是现在的参加世乒赛的这种女双，还是说未来参加奥运会女团比赛中的女双，那么她的成绩都会受到很大的影响。所以说，王曼昱状态能不能够找回来，对于孙颖莎和王曼昱两个人都很重要。那么同样呢，就在本届世乒赛结束之后，我们看到国乒女队的主教练马琳也是做出了一个非常重大的决定。她做出什么样的决定呢？她也正式的宣布，她表示王曼昱在本届比赛是心理包袱比较重，带着很大的压力去打比赛，所以说没有把自己释放出来，在比赛中成绩是不很理想。所以说马琳也决定接下来将会通过整个教练组的努力，全面帮助王曼昱把状态给找回来，复苏起来。那么，伴随着马琳做出了要帮王曼昱找状态的这个决定之后，意味着什么？意味着王曼昱她上演王者归来只是一个时间上的问题。只要教练组愿意给她付出心血、投入精力的话，那么王曼昱迟早是可以重返巅峰的。因为她毕竟是99年出生的一个年轻队员，对吧？她还年轻。那么，当王曼昱找回状态之后，她和孙颖莎就是我们国乒女队绝对的两大顶流王牌，是独一档的王牌。而陈梦将会成为最大的输家。当王曼昱的状态找回来之后，陈梦就彻底的遗憾没有机会去竞争巴黎奥运会单打的门票了。